从零下7度的肉品微冻结到高温120度的热水供应，东元在 HVAC&R 的领域上都能为您提供全套的节能减排解决方案。在这么宽广的温度带中，又可区分为零下7度到20度的冷链应用，27度的恒温恒湿舒适空调，以及120度的高温制成热水需求等3大领域。在冷链领域的部分，传统的做法分别是采用定频的冷冻机、冷藏机以及冰水机等。除了在能源效率方面表现较差之外，控温的精准度也较为不足。为了解决这个问题，东元针对小型暗场推出了全系列的 DC 变频冷冻冷藏机组。在较大型的暗场方面，东元也推出了80码到600码的磁悬浮以及泳池螺旋卤水机可供选型。不但全方位地满足冷链需求的温度带之外，同时还可延伸应用到27度的舒适空调领域。在控温精准的前提下，同时还可以节省42%以上的用电量。另外，针对药品储藏的阴凉环境需求，东元也推出了 DC 变频的水冷箱型机系列。除了控温精准与节能之外，相较于传统的定频冰水机系统，还可以大幅降低建制成本30%以上，提供业主多一重的选择。在27度的恒温恒湿领域，东元的磁悬浮以及泳池螺旋机也延伸推出了4管制的热棒主机，在提供冰水降温的同时，还可以一并将废热回收，作为再热除湿使用，形成一套完整的恒温恒湿热平衡系统。相较于传统的冰水机加电加热的控制方式，节能效果可以达到65%以上。在120度的工业热水领域，东元则是提出了双冷源工业热棒机，相较于传统的燃油锅炉，可以减少80%以上的碳排量。从农场到餐桌的冷链过程中，包含了食品的加工、储存、配送以及分销。无论是在哪一个环节，东元空调产品都可以为客户提供完整的节能减排解决方案。首先，从食品加工谈起，随着生活形态的改变，简单方便的料理包、预制菜等食品加工产业正在快速兴起，而此类食品加工生产线最重要的管控条件就是温度。基于霉菌生长速度与温度的关系曲线，大部分的国家都将法规定在15度以下。东元的磁悬浮以及泳池螺旋卤水机可以提供零下10度的冷冻水，送到生产线的空调箱，再配合东元独有的系统整合控制软体，达到精准控温以及节能运转的双重效果。从产线加工好的食品会先进入冷库储存，这时候就需要有温度分层的仓位管理。传统做法大部分是采用大型冷冻冷藏库的集中式规划方式，同时再额外搭配备用机作为备源。当负载较低的时候，不但无法做到相应的节能卸载，还可能会因为停机，从而造成环境温度的较大偏差。东元推荐的分散式 Hot Standby 方案可以有效地解决以上的问题。以60码的暗场为例，选择3台东元20码 DC 双变频的机组，也就是总共6个压缩机来进行动态热平衡协同调度。即使是夜间最低负载降到只有3%，仍然可以持续节能运行，并且精准控温。就算其中1个压缩机出现故障时，其余5个压缩机仍然可以随时备援运行，完全不需要再额外配置备援机。另外，当产线要扩充时，也可依负荷计算，选择适合的马力数，随时并入原系统，具备极佳的扩充性。随着 Momo、虾皮等快速商务的崛起，冷链中的短链运输也日益蓬勃发展，因此社区型的小型暗仓需求也日益增大。东元3码到20码的 DC 变频冷凝机组就非常适合这一类的小型暗仓，尤其是当储放条件是采用便利电式的开放柜时，东元的云端节能管理平台还可以结合冷藏与空调区域来进行群控管理，由后台自动计算冷藏与空调各自合理的运行频率，达到可视化、智能化的节能运行。
在冷媒的选用上，东元的 DC 变频冷凝机组率先采用了新一代的环保冷媒 ，GWP 的数值都在2025年要求的1500以下。相较于目前市面上冷凝机组采用的冷媒，降低了28到65%的碳排量，大幅降低了全球暖化的冲击。18到20度是药品阴凉储存最重要的控管温度，在这个温度带上，一般都是采用冰水机系统来达成。东元针对药品储藏的环境需求，特别推出了 DC 变频水冷箱型专用机系列。除了节能效果较传统定频冰水机高出40%之外，整体造价也节省了30%。另外，不论是药品总仓或者是区域暗仓，都可以搭配东元云端节能系统，达到无人值守、智能监管的目的。纸浆厂、钢铁厂、化工厂等环境腐蚀性较高、降温需求远大于除湿需求，且一年四季都需要冷气的一个场域。东元也开发了一系列的专用空调机来对应。在腐蚀性方面，东元可以依照客户环境不同腐蚀物质的特性，客制化出相应的热交换器、不锈钢材以及特殊防蚀涂装等，确保空调机的耐久性。在降温需求远大于除湿需求的场域，东元也有全系列的高显热专用机可以对应。在冬天零下25度到夏季高温40度，全年都需要冷气的机房场域，东元也有变速依吸风扇的专用机可以满足，解决客户各种应用的需求。恒温恒湿的需求场域非常广泛，不论是电子厂房的无尘室、医院的手术室、国家档案馆、博物馆，乃至温水游泳池、5星级饭店等，都有恒温恒湿的需求。而要达到恒温恒湿的目的，除了要有冷源来降温之外，同时还需要热源来做除湿。一般传统的做法是以冰水机来提供冷源，再同时配备锅炉或者是电加热器来提供热源。也就是说，要花费2套的能源，才可以达到恒温恒湿的控制。东元推出的泳池螺旋4管制冷热一体机，可以将制造冰水时所产生的废热加以回收再利用。如果有多余的热量，则可借由冷却水塔来进行热平衡的调节。如此规划后，只需耗用1000瓦的电力，就可以制造出6000瓦的冰水冷源。同时，最高可回收7000瓦的热水当作热源，综合能效比最高可达13倍。另外，在不适合安装冷却水塔的场合，东元也推出了气冷式泳池螺旋4管制冷热一体机，由依吸风扇以鳍片式热交换器来达成热平衡的功能，只需要耗用1000瓦的电力，就可以制造出4000瓦的冰水冷源。同时，最高可以回收5000瓦的热水作为热源，综合能效比也可达9倍之多。在120度的高温制成热水需求方面，传统的做法是以燃油锅炉来满足。东元推出的泳池螺旋热棒热水机系列，可以吸收厂房制程中产生的废热，加以再利用，从而产生出更高阶的可用热水。以厂区中有60度的废热为例，只需耗用1000瓦的电力，就可以制造出5000瓦的120度高温热水，节能效果比燃油锅炉高出80%以上。在厂区没有废热可供利用的情况下，东元也有2段式泳池螺旋热棒热水机的系列可供选用。第一段由鳍片式热交换器吸收空气中的热量，产生出65度的饱和冷媒，作为第2段的热源，最终产出120度的高温热水。只需耗用1000瓦的电力，就可以制造出3000瓦的120度高温热水，节能效果比燃油锅炉高出50%以上。